欢迎收看《富甲天下》哈，今天就跌的稍微多一点了，大概今天就是比较有一点点就是实质的修正哦，大概是跌了快180了哈，170、180。前面都是台积电嘛，昨天台积电还有拉尾盘啊，记不记得？昨天台积电本来在平盘，后来拉尾盘，那现在大概是763哦，跌大概2%，21块钱，21块钱大概乘以八的话，大概是160点，跟现在跌幅差不多了，跌幅差不多。就是说，我们可以来这样看哈，因为今天早上的鸿海，目前还在大概就是靠近涨停板了哈，所以鸿海一家上去之后，把很多的个股跌的呢，把它顶上去，变成不涨不跌。那现在跌170点，应该就算是台积电的修正。就是跌170点。那如果说你有买到鸿海啦，或者是说早上，你有去买到广达，你可能就没有什么感觉，说现在是跌180了哈。但是如果你不是买到这些的，反而跑去抢，像世星啦，还是说神盾啦，那还是那致远啊，那今天早上我比较奇怪是说 M31怎么被人家处置啊？虽然我知道它会被处置，但是，这个处置也很久，5分钟，而且打到快跌停，它因为法说保守嘛，大家都说法说变法会，然后就把它打下去。那还有哪一家？前面的旗宏啊，法说大家又说什么法说变法会，又把它打到跌停。那当然今天反弹啊，今天反弹，但是我要跟你讲的是说，反弹没有关系哈，反弹才有空点。之前是 IP 在回档，现在换到零组件去了哈。我跟你讲，大盘轮跌，它就是轮跌，它已经开始，这个轮跌已经开始，因为从它拉金融股那一天开始，它拉了金融股，又回去拉鸿海，鸿海闷很久鸿海闷了好久，鸿海到3月份才涨的 AIM 工业富联在大陆涨翻天，鸿海本身就是接辉达大订单的公司，它居然股价都没涨，只有3月份才开始涨。开始涨的时候，大盘在20000点，然后呢，世星开始从3月份开始跌，跌到今天，昨天反弹，今天再回档，好，对不对？世星3月份创新高再回档，相对时间点，鸿海才刚刚要起涨，这中间很奇怪。明明我今天是有接单的，实质接单的，已经奇怪，接翻掉了。工业富联在大陆涨翻掉，它没涨，反而是世星创新高之后开始做回档，然后呢，鸿海开始做补涨，这叫做资金的轮动，这叫做轮涨。当然，你轮涨过后会变成轮跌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真的想要卖股票了啦。他今天还好，还好，他今天去拉了广达。还好他今天去拉了伟创，我跟你讲为什么？他拉伟创、拉广达，就表示说他不想让大盘一天跌300点、400点，他让台积电去做休息的动作。好，这个是有美感的。你先涨的，台积电我之前讲过嘛，先涨的嘛，先涨的先休息嘛，换鸿海嘛，换伟创、换广达干嘛？把盘撑住，就是说他不想让它跌太快。那对于我们真的说放空来讲是很有好处的。为什么？你不要让它跌太快，我才有时间空嘛。不然你跟前面一样，一开盘就跌停，那我怎么空？前两天旗宏或是双宏，尤其是旗宏一开盘就跌停，对不对？之前旗宏两天，昨天是开盘就跌停了，你连动作都没办法动作，所以今天开低马上反弹 ，OK 没事，那我反弹我才有空间嘛。如果他每天跌，你如果今天大盘大跌300点，你什么股票都在跌停，我要怎么去做空啦？我真的想赚钱，我都没无力可施啊，就没有办法动作啊。那反而是他这种盘对我来讲最有利，因为你轮跌嘛。你20000点，你去跟他做多，就跟20000点就去买高配息一样道理。
两万点高配息，我每年除息大盘，我们台湾的加权每年除息都可以除掉800点的加权呢。你要除了息以后还要填息，你才有赚钱。你现在一次全部在20000点冲进去买 AI， 全部冲进去买长荣。长荣，你看今天快跌停，配5块钱。我昨天才在讲说长荣不要去碰嘛，因为它跟因为他们这个船已经出来了 ，EPS 运价已经开始下滑，那它的钱要留下来做营运资金，它不能每天配给你嘛。所以有的时候你去看电子股的高配息，高配息代表低成长，哎，鸿海配息创新高，表示鸿海无法成长，哎，你知不知道这个意思？鸿海未来成长性很低耶，什么概念？它的资本支出不用像是台积电这么大，我保留盈余是来支付资本支出，是来支付我的这个未来的折旧费用的，是为了要成长我才不配息啊。你去走到高配息，联发科也是高配息，表示它未来竞争只有多没有少。我就挑明跟你讲，为什么人家 NVIDIA 很少在配息，为什么 AMD 不配息，为什么美超微不配息，特斯拉最近才配息，他们要高成长。你联发科今天你股价在1200，对不对？前面900块的时候配息嘛，在这边哦，1000块的时候配息 ，OK， 它很快可以填息。你1200去配息，你看看什么时候可以填息？你1200去配息，你要什么时候可以填息？1200去除息，除到除下1100，再叫人去把它买到1200，谁去买？再叫一些阿呆去买一些高配息来补吗？补到后来还不是你自己的钱，这个就是高配息的风险啊！你台湾会填息，台湾除息会把你的那个股价往下拉的耶，你还要叫人去买，谁去买？美国这边的景气没有问题啊，它不会降息啊，它不降息什么意思？就没有资金嘛，你没有资金会变成什么？外资就会开始砍台股啊？为什么？20000点，它不砍你砍谁啊？这个是国际性的风险嘛？那你今天有人撑盘多好，我也觉得很好啊。如果你今天一开盘，打比方说啦，华晨，哇，打跌停，我能怎么办啊？我有赚钱，好高兴，好棒棒。我要怎么加码？我要怎么加空？我要怎么带会员再赚？你知道吗？就跟我今天如果买的多单突然涨停板，那我要怎么加嘛？我也加不了码，就卡住了嘛。所以不涨停不跌停是最好的，就能够赚不停啊。这个概念好不好？你慢慢的你就会知道，没有跌停板跟没有涨停板是很高兴的事情。我讲过了，涨停跟跌停只是讲高兴啊，但是实质上的操作反而不好操作。你连续性跌停就要反弹嘛，对不对？旗宏不是吗？连续性跌停就反弹了嘛，但是反弹它还是走弱。我为什么跟你讲走弱？你看这个消息啊，这大概是3天前的啦，这一两天应该说这一两天的消息，狂热的 AI 哈 ，Solar 来 Solar， 你们可能有些人不知道，那我跟你讲解给你听，它是一个做 AI 图像的，哦 ，OpenAI 的有一个 Solar 团队。他说这是研究计划啦，短时间没办法公开，就是可以输入文字产生图像。好，再来 ，Google、亚马逊跟微软都有慢慢的下调对生成式 AI 的预期哦，这个是内部讯息哦。生成式 AI 热潮有可能被过度夸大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亚马逊执行长他们 AWS 这个是非常非常大的云端服务，他们都认为说现在的 AI 是很好很棒，但是收益还是有差距，所以他对于收益有相对比较小，意思是说我现在的投资这些的 AI 的 server 生成式 AI 的收益会相对较小，所以他们现在在干嘛？准备限缩成本。听清楚啊，
他们现在准备限缩成本，没有错。AI 未来三年五年一定是最重要的技术 ，AI server 未来也只会多不会少，但是在目前这个情况底下，大家找不到赚钱的方法，他要开始缩了，缩表不是缩表了，开始限缩他的投资。这也间接的在解释为什么之前 NVIDIA 它的接单本来是要九个月，变成现在三个月、两个月就能交货的问题嘛？为什么现在 GPU 不会缺货了？这个是大厂哦，今天的 NVIDIA 能够全部全面性的大成长，是来自于 Google、亚马逊、微软。疯狂架构 AI server 出来的，那你最热门的影像生成 AI Sora 目前没有办法公开，因为还在测试当中。还有 AI 热潮，生成式的热潮可能被过度夸大，这个是高阶的开会的内容，他们讲出来意思就是说大家在讨论，表示对 AI 的部分他们可能会看得比较保守，前面是过度乐观，现在就只是啊，我现实一点，就是说，哎呀，我可能前面想说一定会暴赚、大赚、特赚，现在叫做啊，可能会赚、小赚、有在赚。哎，这个在股价上面就不一样了。我刚说暴赚、大赚、特赚，那股价是飙的哈。一旦讲说可能赚、会赚、有在赚，它就直接转下来。股价会 A 转的啊，它会 A 转的。我要跟你讲，它就是会这样干。股票市场就是这样子在走。你看看 M31的法说会，啊，6643，这是3月6号的，3月5号、3月6号嘛，就它的公告嘛。他说营收成长是审慎乐观的，啊，你看他才讲审慎乐观的，你看看 M31，今天被人家处置啊，现在跌停板，这还是。十天后的事情啊，你看看，哎，欸，大家在说什么？法会变法说变法会，3月5号1985最高，到现在剩下1300，1320，1985到1320，直接打掉500块。可是你去看他的这个说法。这个是 IP 啊，这是细制裁的 IP 啊。你看6643的 M31，再看看，我们再回去对四星嘛。哎，四星高点在哪里？3月4号，提早一天4565，再来4200啊，4290开就4200，对不对？哎，他们的高点同时出现在3月5号、3月4号、3月6号。可是你再去看这个消息，这是这三天呢，啊，这昨天狂热的 AI 啊，狂热的 AI， 微软的内部报告，这个是3月15号。我的意思说，外资的国际的消息面，他们的开会内容、谈话内容出来了，我们知道了，我们可能跟人家谈的过程里面，可能 delay 快半个月、一个月了。但是你看看我们公司，我们台湾的公司的法说会，它真的是领先市场，而且人家很诚实嘛，很诚实嘛，获利谨慎、审慎乐观而已嘛，你就一直打我，1800跌到1500。IP 我讲过了 ，IP 他们是所有的上游，你今天 IP 在跌，就一家，啊，你看智远嘛，你看智远。啊，神盾更不要讲了，刚刚开始的 IP 嘛，对不对？你人家这 AI IP 里面最代表的，昨天还说啊 AI 复活了 ，IP 复活了，啊，今天又回来4%了。啊，大盘其实没有跌很多啊，为什么？因为台积电才跌19块啊，鸿海还涨停板嘛，那你要怎么解释鸿海的涨停？你要怎么去解释鸿海的涨停对应 IP 的今天的弱势？
或者你只要怎么去看说为什么 N31 这么优秀的公司会打跌停。跟前两天齐宏说，哎，这个前景保守，马上就打下来。为什么？你 要怎么去看这个所有的关联性？休息一下回来再聊。2781-0909韵达投顾真心照顾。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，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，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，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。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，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。我们不造神，更不成魔，专业、智慧、经验、负责，用最严谨的态度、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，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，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。韵达投顾真心照顾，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欢迎回来富甲天下哈，现在是跌大概170点啊，177点。那我刚跟各位聊到，就是说，这个鸿海涨停板，奇怪了哈，鸿海涨停板啊，四星跌接近4%啊，四星从最高点的4500跌到3385点，好，鸿海从最低的100块涨到现在的133，好，鸿海大涨30%，四星跌40%，啊，四星大概跌应该是多少？4500到3400，跌到1000块，大概是跌30%啊，大概是跌20.5%，28%了。这个你可以说是资金转移，但也可以说是对了。台股算是轮涨轮跌，但是我在看是先涨的这个 IP 的部分，他们已经嗅到了危机，所以他们先退场。 M31 这个部分啊，法说会他们嗅到了危机，所以这个 IP 的部分，你看创意 M31 四星智源爱普神盾，你可以去找，全部都一起下滑，这一些全部都退守。那退守呢跟这个有关系，一旦他们认为生成式 AI 热潮可能被夸大，再加上AI 的部分可能收益不会太高，他们就会开始保守在资本支出上面。一旦开始在资本支出的减少，台湾所有的代工厂都会受到影响，所有的零组件通通都要中弹，没有人跑得掉。鸿海的三率三升，它的毛利率也不过才 2.5 而已啊，毛利率一点都不高啊，很辛苦啊，很辛苦啊，接了 B200 毛利率还是不高啊，你看看人家怎么压我们的价格。台积电也是啊，人家一个晶片股卖35000块，你最多跟人家收1000块美金，我讲的是美金，你看看一个台币的波动你就要去避险，万一避错了还会有汇兑收汇兑损失，对不对？毛利率被压缩成这样子，你看看我们大立光，对不对？做手机镜头的，现在跑前面跑去做隐形眼镜，现在跑去做太阳能电池的电啊，做那个电池的负极材料。你做镜头的跑去做能源相关，你看看他们有多辛苦。那我们在旁边投资的，我们只要
知道产业方向，只要知道技术线型，该闪就闪，该空就空嘛。很快、我们可以今天买华城，明天买旗宏，甚至于说我今天空华城不高兴，补一补我去空神盾嘛，我可以一下子空，一下多，一下多，一下空。但是人家做产业的，做公司，他们要很努力的去转型。所以有的时候我在讲的时候，我不愿意讲的太夸张。但是我跟你讲，这个只是股价的波动度，我一直跟你强调，这叫股价的波动度。既然它要轮涨轮跌，那就给它跌嘛。那你鸿海迟早要回档，对不对？跟神盾一样，你神盾跌以前是不是要先拉上去嘛？是不是要先拉上去？华城，我前面有讲过了，哦，对不对？华城，我说嘛，你要去800，反正你到800还是要回来嘛。对，你800下来，我赚更多嘛。现在是660了，670，哦，750没关系，下来也蛮多的。那如果你直接下来，我当然赚不多，上去我赚更多嘛。那个叫做技术性操作嘛，对不对？你今天接美国单也好，接外太空单也好，接到火星去也没有关系嘛。哦，反正你重电有成长性，但是你想想看，我们的 IC 设计，联发科，对不对？赚那么多，涨上去也是要回档嘛，这样回档下来也30%啊，这没有，大概是20%啊，20%啊，它回到1000块就快30%了嘛。会不会回档？一定会回档嘛。同样的道理啊，对不对？现在不回档，面子问题嘛，面子问题不回档，那迟早要回档，因为它跟钱有关。我跟你讲啊，理智跟面子最后会理智赢，你相不相信？面子跟理智最后面一定是理智赢。哎，千万不要跟钱过不去，他们这个呢市场派呢更是这样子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才说，我看你要去800还是要去400，你800对我有利啊，我再空就好了嘛。反正我都已经跟会员商量好，他们也说没有问题啊，没有问题啊。对，反正有的时候做空有时候会情绪化，那我一直在讲说不要情绪化，哦，这真的，人家做生意很辛苦。真的每一个生意都我们要去尊重人家的辛苦。很多人不管是小吃也好，科技业也好，传产都一样，重机重电没有人要做了，人家的产能有限嘛，哦，产能有限，这个是市场派在做，人家产能有限嘛，对吧？一个今年可能赚9块钱，哦，我也相信他能够大赚，对，但是9块钱10块钱，明年可能今年可能可以赚到15块，我希望他可以。他如果没有15块钱呢，那股价就下得更快嘛，就那么简单而已嘛。为什么？鸿海赚那么多，去年10块，今年大概也要10块啦。但是配息也不错，对不对？补涨，他也没有500块啊，他也才130嘛，更不要讲说现在华城多少，660了嘛，660了嘛，对不对？你要拉，你拉到800嘛，对不对？市场派尽量拉。欸，拉股票要钱买的耶，啊，现金殖利率1%，我现在随便去买，如果美国不降息，你市场的利率就是5.5%到5%之间，我随便买一个美元定存都有5%，那你干嘛去买高配息？你高配息要干嘛？欸，高配息我还要承担股票风险呢，无风险利率在5%呢，啊，不然你跟我做空就好了嘛。神盾，你现在没有时间了哦。神盾，你看看300块到现在230，好，230到哪里去？我告诉你，它一定会再往下走的。因为市场上如果真的你说盘轮跌，轮跌到后来变成大家补跌，然后再来多杀多，再来暴跌，为什么？吓到了嘛？啊，你到时候都随便乱空就好。然后我现在要选股空嘛，啊，现在选股空是可以赚的比较多啦。啊，你到后面乱空的时候也可以赚。啊，你要趁着现在大家还没有真的在跌的时候赶快进场，赶快进场去空啦。完了，我的妈呀，怎么会跌成400多点啊？反正我这可能有点小问题，但是我就要跟你讲啊，今天如果跌300点以上，你要非常小心，礼拜一再来，跟上脚步，快点快点。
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